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朱爱明，继续给大家播讲黄埔军校历史人物列传。咱们从今天这集开始，我给大家讲一讲黄埔一期中国军的另外一名著名的将领，这就是李默庵。1904年的重阳节，李默庵出生在湖南长沙往北约50华里的一个小山村，叫做北山村。村子里呢，大多数的人家都姓李。李默庵他们家世代务农，没出过什么名人和官人，家里一直比较贫寒。不过李默庵的父母非常重视孩子的教育，所以节衣缩食，把李默庵送到村里的教书先生那里去读书。就这样，李默庵在一边读书一边帮助家里干农活的情况下度过了他的童年。当时李默庵有一个堂兄叫做李炳烈，这个人在长沙教书，而且是在长沙著名的贵族学校任教。他回乡探亲的时候，发现李默庵非常的聪明，好学，成绩非常好，所以呢，就在李默庵读完初小的时候，找到李默庵的父母，希望李默庵父母能够继续的让李默庵去读高小，而且是去长沙读高小。那李默庵的父母就说，家里很穷，没有钱供他到城里读书。李炳烈就说，那么就到我在的那所贵族学校，我可以帮助负担一些学费。就这样，在他堂兄的资助和提携下，李默庵在12岁那年告别了父母，告别了家乡，到长沙去读书了。在当时那种动荡的社会环境下，读书是一件非常艰难的事情。李默庵非常的珍惜学习的条件，加倍用功，即使到了假期，他回到家里依旧是苦读。在李炳烈的指导下，他一个假期要背诵几十篇的古诗文，打下了非常好的文学基础。1918年，李默庵读完高小，他这时候不想让自己的堂兄和父母为他负担更多的学费，就想转入长沙乙种工业学校读书，想早日学到一点技术，走向社会，找份工作，独立谋生，奉养父母。所以李默庵呢，就进入到工业学校，他学的是纺织。没想到没几个月，兵灾就来了，社会动荡，家中的生活难以自保，也没有力量去负担李默庵的学费。李默庵不得不辍学，托人在长沙找了一家酒店当徒工。就这样打工不到一年，兵灾过去了，李默庵家中的生活安定下来，又有了正常的收入，李默庵就可以继续读书。他考入了长沙师范学校第二部，因为李默庵觉得在这个动荡的社会里，教师的职业比较稳定，他想早日成为一名教师，谋生养家。他在长沙师范学校读书三年，到1923年底毕业。正在这个时候，广州革命政府派人来长沙秘密招生。李默庵在长沙读书做工七年，也是受到湖南革命运动和进步思潮影响熏陶的七年。他曾经回忆，有一次长沙学生集会，毛泽东进行演讲，李默庵还特意跑去参加。演讲中间，张敬尧派兵来扰乱混场，驱赶学生。李默庵和其他的学生们一起和军队展开了斗争。当时的场面非常的鼓舞人。那么在这样的社会背景下读书，就使李默庵萌生和滋长着济世救民的朴素愿望。因此呢，当广东革命政府派人来招生的消息传播开的时候，李默庵觉得投奔革命政府参军救国，这不仅仅是谋生的出路，也是救国的义举，所以他很积极地报了名。来招生的是广州革命政府派来的李明浩，他是湖南人，日本士官学校的毕业生。李默庵他们报名之后，被指派到长沙育才中学进行考试，科目有国文、数学、历史、地理四门，还有口试。李默庵因为学习成绩优良，口才也好，立刻就被录取了。五六天之后，他们又来到育才中学听李明浩训话。李明浩向他们介绍了广东的革命形势，鼓励他们积极地投身军界，习武救国。但同时也提到，由于广东革命政府经济困难，拿不出钱来为大家提供盘缠，希望学员们能够自筹30块大洋，然后自由组合，在半月之内启程到广州。那么这批被录取的学生群情亢奋，其中就包括陈赓、宋希濂等人，而李默庵很快就和陈赓、宋希濂熟了起来。众人一商量，
公推陈赓为领队，定于12月下旬某日出发。李默恩回到家中，向父母告诉了这件事情，他的父母不反对，反而积极地为他筹措路费，把家里养的猪鸡全卖掉了，再找人去借，凑足了30块大洋。那个时候30块大洋不是一个小数，由此可见李默恩的父母对他的支持。那么他们到了广州之后就住在华宁里。本来在长沙的时候，李明浩说过，当他们到了广州的时候，革命政府会派人来接应，可是这批考生在华宁里住了多日，也不见政府的人来，每天无事，他们只能在街头闲逛。就这样，他们等了个把月，仍然不见广州政府来人接应，大家兜里的钱越用越少，心中不免焦急起来。大家商量了一下，就公推陈赓和李默恩去见李明浩，陈述详情。那李默恩就了解到李明浩是程潜的部下，住在革命政府大本营军政部，于是他和陈赓就找到了军政部。李明浩热情地接见他们，他告诉李默恩和陈赓说，你们这批学生是军政部长程潜委派他招来的，程潜想要创办陆军讲武学堂，军校地址在广州小北登封路北教场营房，但因为房子破旧正在维修，暂时住不进去，不能开学。那李默恩和陈赓就反映说，住旅馆房费太贵，大家负担不了。李明浩就联系地方，让这批学生暂时搬到了关帝庙住下。此后不久，军校营房修好了，这批学生就欣然入校，不久也举行了开学典礼。程潜创办的这所讲武学校第一期招生400人，湖南人占其中绝大多数，两广籍的学生次之，多为寻找革命机会的知识青年。李默恩回忆，讲武学校是以军事课程为主，同时也设有政治课程。军事课程以五大教程为主，政治课程主要讲三民主义，还时常的组织学生到校外去听一些名人的演讲。孙中山先生在广东大学讲演三民主义的时候，讲武学校全体同学都是整队前去听讲，而且还听过廖仲恺先生的演讲。和后来的黄埔军校相比，讲武学校的教官由于都是旧军校出身，教学内容和方法都比较陈旧，但是他们对学生要求十分严格，课程的讲解也比较透彻，加上学生们都能够认真刻苦的学习，军事基础的底子打得非常好。这个学校的很多学生后来都成为国共两党的高级军政人才。国民党这边有李铁军、李文、丁德龙、刘戡、陈大庆、张震、刘家树、李默恩、袁溥、张继鹏这些人。那么共产党方面呢，有左权、陈赓、蔡申熙、袁仲贤、陈启科、李光韶、张继春等人。那么在陆军讲武学校创办不久以后，孙中山先生又创办了黄埔军校。1924年6月16日，黄埔军校举行了开学典礼，那么很多全国的优秀青年都赶到广州加入黄埔军校。和李默恩一起考入讲武学校的陈赓、宋希濂看到了黄埔军校的招生广告，为其吸引，先期退学考入了黄埔军校。那李默恩对黄埔军校也十分的向往，特别是陈赓、宋希濂、邓文仪等人不时的从黄埔军校过来，向讲武学校这边的学生们讲述他们那边火热的学习和训练生活，这就让讲武学校的同学们羡慕不已。不过很快，孙中山和程潜决定将陆军讲武学校并入到黄埔军校，主要的原因是，一，当时程潜随孙中山进驻韶关，指挥军队平定商团叛乱，没有太多的时间来顾及办学；二是讲武学校经费紧张，难以持久地开办下去；三是讲武学校的学生们也普遍地向往黄埔军校，对讲武学校旧式的教学方法不满，大家投奔广东，本来就是要报考革命政府所创办的军校的，讲武学校有被大家报考军校的初衷。因此呢，程潜就向孙中山提出了将陆军讲武学校合并到黄埔军校的建议，得到了孙中山的批准。1924年11月19日上午，陆军讲武学校146名学生正式并入黄埔军校。李默恩他们加入黄埔军校的时候，黄埔一期已经临近毕业，而且第二期的同学已经招收了一部分，编成了第五学生队。讲武学校的学生合并过来，
被列为第六队。那么因为李默安他们在陆军讲武学校已经进行了七八个月的军事训练，所以到了黄埔军校之后，除了补习一些尚未学过的军事课程，主要的是进行政治补课。当时他们学习的政治课内容很丰富，主要有三民主义浅论、中国国民革命运动、中国政治经济状况、帝国主义侵略中国史、世界革命运动简史、中国国民党党史等等。这些课程理论不是很深，联系中国社会和中国革命的实际，学习之后使人眼界大开，思想很受震动，颇有受益。授课的方式主要是由政治教官讲授，开展政治讨论，进行自习和考试等等。李默安回忆，当时的政治教官水平都很高，课讲得很好，让他印象最深的就是周恩来。周恩来经常为他们授课，讲课深入浅出，逻辑性强，又能旁征博引，生动形象，很受同学们的欢迎。李默安曾经回忆说，黄埔军校初期，师生们迸发出来的火热的革命激情，从思想理论上来说，主要是源于孙中山先生的三民主义，再具体一点，是源于孙中山先生为黄埔军校确立的办校宗旨和任务。他的革命思想集中体现在黄埔军校开学典礼所发表的演讲和他为黄埔军校题写的训词上。他的演讲稿和训词革命性很强，很有说服力，是黄埔军校师生必修必备的读物。直到后来很长一段时间，海峡两岸的各期黄埔同学还能够脱口背诵训词的全文，讲述演讲稿的内容。孙中山的那篇演讲稿很长，但是黄埔师生反复的学习，他的基本思想就是阐述了为什么要当兵，为什么要打仗，如何成为一个救国救民的革命军人，这也是我们所说的黄埔精神的基石所在。李默安所在的黄埔一期第六队在黄埔军校经历了三个多月的政治学习和军事训练之后，在1925年2月毕业。李默安被调入黄埔军校政治部工作，当时周恩来是军校的政治部主任，军校的政治工作在周恩来的领导下开展得非常活跃。后来呢，李默安被调到第一师第三团，在党代表包惠僧署任少校干事，在其后任第二师第六师团党代表。对于黄埔军校，对于很多人一直有一个不解之处，按照一般的军事教育进度，培养一个初级军官需要两三年的功夫，但是黄埔军校初期却能在短短的几个月内完成两三年的训练课程，培养出具有较高水平的军事干部。那么为什么呢？李默安曾经根据自己的切身体会给出了解释。他说，一，黄埔军校的军事教育是在浓烈的革命气氛中进行的。从大的方面来说，通过政治教育，学生们懂得了为什么从军、为什么打仗的道理，明确肩负着救国救民、挽救民族危亡的重任。只有练好本领，才能在战场上作战英勇。从具体的环境来说，当时的滇军与商团勾结，随时想颠覆孙中山领导的革命政府，随时可能发生战斗。那时候滇军有一个姓范的军长，狂妄地宣称黄埔岛上的那几百个学生是打不了仗的，我派一个营就能把他们解决了。这个姓范的军长就是范石生了。这也从反面激发了黄埔生的练兵热情。训练紧张的时候，黄埔生早晨四五点钟起床，直练到晚上的九十点钟。在高昂的革命热情激发之下，学生们一般都能够较好地完成训练内容。第二点，从实战的需要出发改进教育内容。黄埔军校的军事教育内容和讲武学校大体相同，但黄埔军校的课程设置更注意突出实战性。训练科目主要是由苏联顾问团借用苏联红军的经验确定，注重实用，注重技能，注重效果，使学生能够抓住要领，触类旁通。黄埔军校初期军事教育课程大体一样，分为学科和术科两大类。学科科目有一，战术，含基本战术学、应用战术学，包括图上战术、现地战术、兵棋等等。二，兵器，含兵器学、各种射击、见习。三，筑城，含筑城学、见习工兵作业、
各种作业实施。四、交通地形学，含交通学、见习工兵交通作业、地形学、测图实施。此外还有军制学、马学、经理学、卫生学等等。数科科目有一、制式教练，含单兵教练、分队教练、机关枪教练、手榴弹教练、迫击炮教练。二、野外演习，含地形识别、距离测警、散兵动作、侦探勤务、步哨勤务、传达勤务、行军警戒、前哨、行军、宿营、对抗演习等。第三点，周密的制定并严格的落实教育计划。黄埔军校按照六个月的军政教育，对各项科目的进度和日程做了周密的安排，并且制定出具体的实施办法，各级教官严格贯彻，保证了人员、时间、内容、效果的落实。第四，改革教学方法，学科的讲授由浅入深，启发自学、互学，而数科则是采取逐级负责，每进行一个新的科目，就先由顾问和总队长集合队长、区队长教练一番，待他们学会之后，再分队的集合各分队长进行教练，接着由分队长再去教学生，这样做就将时间充分的利用，学生在课堂上学科或者自习的时候，各级队长要在操场或者野外上数科，他们要学在前面，而且又要当教员，很是辛苦。第五，对于训练落后的学生，耐心施教，不搞体罚，这和当时的其他军校不同。在其他军校，教官对于这类学生，要么不分青红皂白的拳打脚踢，用佩刀背狠砍，要么罚站、罚跪、罚跑步、打手板，甚至辱骂。学生训练起来战战兢兢，却有实际问题也得不到解决。相比之下，耐心地教好个别落后的学生，反而能使他们的训练成绩迅速提高。李默安认为，黄埔军校的军事教育方法这些内容，对于后来很多从黄埔军校成长出来的军事将领在治军的时候都得以借鉴，对于中国军队的水平提高有着很大的帮助。李默安毕业之后就立即参加了东征，他参加了淡水战役，但在淡水战役结束之后，他突然得到命令调他回军校政治部工作，这主要是因为军校政治部主任周恩来随军东征，那么后方军校政治部工作呢是由包惠僧来负责。为了进一步加强军校政治部的工作呢，周恩来就提名由李默安、李汉藩、杨其刚三个人回军校政治部加强力量。由此可以看出，周恩来在当时是非常赏识李默安的，这主要是因为李默安在同学中的表现非常活跃，他受到黄埔军校热烈的革命气氛的影响，经常和陈赓、蒋先云、许继慎这些活跃的同学在一起，所以就受到了周恩来的注意。而且呢，李默安的文笔非常好，他不断的在黄埔军校的刊物上发表一些文章，这也是非常引人注目的。李默安回到军校政治部工作之后，在包惠僧的领导下，李默安主要从事的是调节清军会和苏文主义学会之间的矛盾。李默安当时认为，国民革命的首要任务是铲除帝国主义，废除不平等条约，推翻军阀统治。面临的敌人应该是在广州横行的陈炯明、洪兆麟、邓本殷、沈红英这些人，黄埔生应该是精诚团结，一致对外的。因此呢，在黄埔军校政治部的努力下，清军会、资本主义学会虽然矛盾不断，但总体上没有出太大的乱子。在第一军成立之后，包惠僧就任第一师三团党代表，钱大钧任团长，李默安也随着包惠僧到了第三团，任党代表室少校干事。据李默安回忆，第三团团长钱大钧，党代表包惠僧，下属三个营，第一营营长郭俊，第二营营长谭同德，这都是共产党员，第三营营长王禄峰是孙文主义学会的，但是李默安对他的评价是很平庸。值得一说的是，第三团一营的副营长就是侯静茹。惠州城血战之后，第三团奉命由平山、白云、赤石、梅陇进入到海丰，向沿海各县搜索前进。他们抵达海丰县城的时候，彭湃领导的农民自卫队报告说，距离海丰30华里的地方有敌军洪兆麟、谢文炳部共约7-8千人。钱大钧立即设哨，
出海丰县城东北有条大河，河上有座郑家桥，也设了瞭望哨。傍晚时分，李默庵随着钱大钧、包惠僧同去查哨，满以为不会有问题。谁知到了下半夜，特务连连长龙慕涵跑来报告说，北门外有密集的枪声。李默庵立刻报告了包惠僧、钱大钧，两人闻讯就做好了准备。经过简要的协商，钱包二人前去城北，李默庵奉命火速地通知特务连和侦察队同往，赶到前线。只见二营正全部投入战斗，双方处于短兵相接的混战状态，而三营在左侧，没有接到命令，不敢擅自行动，战况紧张。钱大钧立刻命令余继时率领侦察队从右侧冲锋进去，前去增援，同时又调特务连两个排从正面增援。团部这个时候再也无兵可调了。包惠僧决定，团部人员，这包括十几个卫士和传令兵，打一个冲锋，赶去三营调兵。李默庵带头抄起枪，率领着团本部的士兵冲到了左侧，也就是第三营所占的高地，向王禄峰传达了团部的命令。三营闻风而动，向郑家大桥的桥头冲锋前进。这个时候余继时已经先冲过了桥头，把敌人的一字长蛇阵截为两段。天色渐亮，三营用机关枪扫射敌人，李默庵一直跟随着三营一起战斗，打退了桥东的敌人，迫使桥西的敌人不得不缴械投降，很快就结束了战斗。这一仗三团俘敌1000多人，但是二营营长共产党员唐同德腹部中弹，伤势过重，当天夜里就牺牲了。东征胜利之后，包惠僧被调到第一军第20师任党代表，李默庵升任该师第60团党代表。那么李默庵在60团担任党代表，那谁是团长呢？那这位团长呢，就是我们的开国元帅叶剑英，叶帅。两个人共事的时间并不长，3-4个月，但是叶剑英给李默庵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这个时候的李默庵是共产党员，但叶剑英还不是共产党员。叶剑英曾经提出过要加入中国共产党，但是当时的中共组织考虑到他是旧军官，职务也比较高，没有贸然批准。不过叶剑英在政治思想上是偏向共产党一边的，因为叶剑英比李默庵的资历要深多了，李默庵是非常尊重叶剑英的。在他们合作期间，叶剑英的主要工作是抓部队的整顿训练，李默庵负责政治教育，相互配合得很好。叶剑英知道李默庵是共产党员，所以对他坦诚相见。不过遗憾的是，两个人相处的时间并不长，很快叶剑英就被调到惠州当师参谋长去了。直到1941年，两个人才在南岳游击干训班再度重逢，这是后话。那我们之前讲到了，李默庵在黄埔军校，他实际上是加入了中国共产党，但后来我们也知道，李默庵他脱离了中国共产党。那么他和中国共产党的这个分分合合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黄埔军校刚刚创立的时候，从全国各地来投考的学生中，共产党员有5-60名，约占了1/10。很快在黄埔军校内部就成立了中国共产党黄埔1期党支部，由1期最出名的蒋先云担任支部书记。很快周恩来也来到黄埔军校担任军校的政治部主任，所以中共党支部十分的注重在黄埔生中发展共产党员。当时已经公开了共产党身份的黄埔生，比如说蒋先云、陈赓、李之龙等人，都以十分积极活跃的表现在学生中树立了较高的威信，影响和带动着大批的左派青年。其他还有左权、周逸群、杨其刚、许继慎等众多的活跃人物。中共党组织在黄埔生中发展党员，有着和国民党左派相近的革命要求。介绍人往往郑重地讲，参加共产党的目的就是要清除内乱，打倒军阀，建立国内和平，推翻国际帝国主义的压迫，达到中华民族的完全独立，统一中国为真正的民主共和国。那么在这样的政治背景之下，在共产党员的影响和带动下，李默庵是第一个作为黄埔学生加入中国共产党的。当然这也和他的好朋友陈赓有很大的关系。在诸多的湖南籍同乡之中，李默庵与陈赓的关系最为密切，他们对时局的见解以及在政治上的渴求也并没有太多的差异。
在一期六队的学生中，李默庵的训练成绩突出，政治表现积极，这就引起了周恩来对他的注意。周恩来专门找到陈赓，让陈赓注意和发展李默庵。所以有一次呢，陈赓就对李默庵说，做真正的革命军就得加入真正的革命党，像你就应该加入共产党。当时李默庵非常敬重共产党员，听陈赓这么一说自然同意，就回答说，共产党员个个是好样的，你既然是共产党员，就带我参加共产党吧。陈赓点了点头，跟他说，那我带你认识一下蒋先云同志。多年以后，李默庵仍然对蒋先云有着深刻的回忆和印象。他说蒋先云是个高个儿，长得很白，一看就让人觉得他非常的精明能干。因为在四五百名录取生的入学考试中，蒋先云名列第一，所以在同学中名气很大。加上蒋先云和李默庵都是湖南同乡，见面的时候非常亲切和随便。当陈赓介绍了李默庵的情况，说明李默庵要求加入中国共产党时，蒋先云很爽快的和李默庵握了握手，热情地说，欢迎欢迎，让我们一块儿好好干吧。过了几天，陈赓就带着李默庵参加了中共组织会议。李默庵本人说，他记不得当时是不是填过入党登记表，但是肯定是没有进行过入党仪式。但也有这种说法，说李默庵曾经在鲜红的党旗下宣过誓，而且周恩来亲自到场，并且握着他的手说，很好嘛，你是学生中第一个要求加入共产党的，开了一个好头，我向你表示祝贺。至于说历史的真相到底如此，那么这个细节呢，现在已经很难论证了。不过可以肯定的是，李默庵成为了一名正式的中国共产党党员，他被分配到了许继慎、王以长他们那个党小组，从此经常接到口头通知，参加党小组会议。李默庵对他的党小组生活回忆是非常正面的，他说他和党小组的另外两名成员许继慎和王以长关系都比较密切。1932年，当李默庵作为国民党中央军第十师师长，奉命参加围剿鄂豫皖红军的时候，在前线他还专门去打听许继慎的下落，才知道许继慎被张国焘给冤杀了。这里我们要注意，李默庵得知许继慎被张国焘杀死的时候，这个时候许继慎的冤屈还没有被澄清，但是李默庵根据他所了解的情况，他已经断定许继慎是一名坚定的共产党员，是不会轻易的动摇立场的。张国焘杀害许继慎完全是因为中了曾扩情的离间计。李默庵加入中国共产党之后，他的表现一直还是不错的。那他最后为什么会脱离了中国共产党呢？下集我再给大家讲一下李默庵脱党的前前后后。